欢迎来到月光下的森林，这里萤火虫闪烁，星星闪亮，树木轻而温柔的低声细语。现在是睡觉的时间，你准备好了吗？嗨，小猫头鹰，你的羽毛张开得真大，整天在枝头间飞翔，优雅而自豪。现在安静地停在树枝上，我们一起轻声说晚安，小猫头鹰。嗨，小鹿，在阳光下跳跃的你，追逐着蝴蝶，显得这么开心。现在你蜷缩在高高的草丛里，我们一起轻声说晚安，小鹿。嗨，小狐狸，你的尾巴像火焰一样，在森林小径中探险，既野性又温柔。现在你回到洞穴里，静静地休息。我们一起轻声说晚安，小狐狸。嗨，小熊，在河边玩耍了一整天，在阳光与树荫中寻找莓果。现在你蜷缩在洞穴里，睡得很安稳。我们一起轻声说晚安，小熊。森林已经安静下来，星星温柔地闪耀，让夜晚把你轻轻拥抱，带来温柔的梦。闭上眼睛吧，宝贝，让所有烦恼消失。晚安，亲爱的宝贝，晚安，森林。